便走去买阮赛金桥。是的啦，小姐，阮拢是杨家将，在下就是四龙燕飞，这位就是我的六弟，还搁再迄位就是五弟甲八弟。郡主，阮兄弟出来打猎，路过此地，乱窜咱的宝衣，若有失礼的所在，求郡主唔通见怪。杨公主，你甲阮王英是好朋友，来遮佚佗，这嘛是应该啊。哦，那安尼多谢郡主，阮兄弟就要过世了。请。偏偏有我家将，那拢竟是尊颜容。阮爹有家怎明白，玉松动情暗相怀。气死人！哇！说，我已经向这王告假，要来去城外别区带一段子。酒若莫看，心肝也较遐尼艰苦。兄王，是发生什么代志？唉，杨家将已经行反了。这你哪有可能啊？是无可能，也毋过潘林美有证据。这王只好出下圣旨，互潘林美冲下幽燕鸟啊！啊，燕鸟转来啊！伊即摆已经变成一个钦犯，现在潘林美连所有兵马满城伫咧钦唱。唉，班长，兄王。八塞如东包，将家前提报造，知心事我想意调。哎呀，玉松啊，也有证据，也有圣旨，你是要叫阮怎管呢？王爷，王爷，潘林美带真侪官兵，从入面的王府，敢要来掠钦犯呢？大胆！李勇，潘林美要掠钦犯，是毋是杨延昭？是啊，只是无你厝闹，杨延昭要来再来伫咱的府中呢。
多谢公主，你来伫咧甲我医伤，在下应该过世了。外口有真侪官兵拢要对掠你，你哪会用离开咧？就是为安尼事，我才急要离开。万一若是有人发现着，今日为就公主搁王爷。蓝将军。有甚物路向？越急回家告状，竟不明不白，变成一个朝廷的钦犯。大将军，你是毋是知影潘林美迄个证据对倒位来？是甚物证据？是你娘家白囝归顺藩邦的证据。公主，请你回手法也深了，担心受人的议论。议论什么？只要你心肝来，若永远会记得我查玉松，安尼我就免惊人甲我议论啊。我讲的，你敢会明白我的意思？我明白。也毋过，杨家定远毋知何时才会当说清，我担心。担心唔去顾着我的忠心。只要你离去，若莫辜负我，安尼就好啊。啊，小红。你是一个查某囡仔啦。哪会用讲这款袂见笑的话呢？唉，是啊，无早也毋赶去回房去休息。老太君要来探望六将军啊。啊，香红，原来你早就知影燕椒。我早就知影讲你家创伫遮。王爷，六将军，你啥物都毋免讲，我拢相信你。老太君要来看你。我父亲，
是。你教授，有胜势在此，哪能教？